周五的夜晚，果果所在学校与隔壁邻校在哈佛球场举行了足球 varsity 的友谊赛，我们全家都来为球队呐喊助威。在美国，几乎每个中学和大学都有所谓的 varsity 运动队，这些队伍代表学校去参与各种体育竞赛，包括例如足球、篮球、橄榄球、田径、游泳，甚至还有马术、射箭等项目。果果学校的男子队虽然个头比对方小一圈，但还是在大比分落后的压力下直接任意门进球，非常值得敬佩。尽管男队最终3-1不敌对手，但女队却是全面碾压，球权几乎都掌握在我方手中。因为太精彩了，我们都没来得及把进球瞬间拍摄下来，但在中场结束前就已经3-0大比分领先，真是为男队报了血仇了。Varsity 文化在美式教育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因为这不仅仅是关于赢得比赛、为校争荣誉，而且还为学生提供了团队合作、领导力和社区参与等学习锻炼的机会。还有如果输了比赛，能如何再站起来重新点燃信心，都是非常重要的学习机会。不知道果果和仔仔以后想不想加入 Varsity 队伍呢？反正爸爸妈妈是一定全力支持的。